嘿，这儿呢。 你洗头发了，沐浴更衣，熏香发丝吗？用的还蛮多的。你在想什么？想你啊。女人应该矜持点。我也不要太矜持了。那个，合离就算了吧。 我就知道相公是个好人。不过警告你啊，以后在朋友面前必须给我面子。嗯，我记住了。你一直是个好人。一直以来，我们以前见过。哼，不过也是，像我这样人见人爱、花见花开的美男子，你当然会记得了。不过，我怎么对你没有印象？ 我们什么时候见过？你说，我们在哪里见过？忘了就算了。你说不说？你不说我可是会打人的。我来啊！别刀斧入身，面不改色。我真的动手了，我真的会打人的。打吧。